大家好，今天咱们画一个椰林风光。先把椰子树干画。侧锋干笔，树干擦。树叶树枝甩着画，画时树枝有变化，椰子长在树中央，画上沙滩和帆船。再把水纹来添加。椰子树叶绿色染。椰子要用深赭石，树干、帆船、沙滩赭石画。海水要用淡花青，
这张画作就完成。喜欢关注留言加点评。